让科学说话，让数据说话，告诉我们南非第三波疫情现况、疫苗施打进度以及是否应该打疫苗，让我们一同努力战胜新冠病毒。大家好，我是 Uncle Kevin， 很高兴再次见面。南非的第三波疫情如火如荼展开，再次提醒大家要保持社交距离，尽量避免室内集会，在公共场所戴好口罩并消毒手。我根据从保险公司、新闻媒体及客户的反馈，跟大家来说明。如果还没有订阅，请订阅我的保险理财频道，并开启小铃铛。关于新冠的疫情发展及施打疫苗进度是滚动的，一个月前甚至两个礼拜前的消息或政策可能都过期了，因此需要持续紧密的关注。南非的疫情现在已经进入第三波，昨天16日确诊人数到13246人。我二儿子的学校通知他一位同学确诊，因此他要在家隔离到28日。这一波现在是又快又急，特别是豪登省，过去第一波、一二波都没事的，这次中了，比例相当高。6月15日晚，拉马福萨总统宣布南非进入第三级警戒，宵禁从晚上12点到凌晨4点，室内集会最多50人，户外最多100人，葬礼参加人数低于50人，禁止葬礼后的守夜行为，酒类饮品销售限制在周一到周四10点到18点，国定假日除外，继续强制性戴口罩。Discovery 医疗保险公司执行长 Ryan Noach 在今天下午召开临时说明会，针对第三波疫情、疫苗施打进展、新冠病毒对患者造成的长期影响说明。第三波已经成型，而且持续上升，特别是豪登省，这一波每个省份是不同调。西北省、北开普省以及自由省看来已经接近或达到高峰，但豪登省、西开普省、东开普省及 Mpumalanga 省仍快速上升中，豪登省第三波将超过第二波高峰， KZN 以及林波波省还在第三波初期。这张图显示，若感染新冠病毒，70岁以上长者有超过 50% 几率重症入院，而有两项以上慢性病者有超过 30% 几率重症入院，特别是高血压、糖尿病、高胆固醇人群。现在第三波疫情已经等于第一波，但还没有到第二波的高峰。根据保险公司数据，现有263位会员在医院接受呼吸器治疗。根据一位25年 ICU 临床经验的医生，他行医这么多年，还没有看到因为一种疾病造成这么大量的严重肺炎患者。新冠病毒的厉害可见一斑。这张图是说明传染数 reproductive rate， 估算病毒传播的能力。若 R 为1，表示一个染病的人传给一个人；若 0.8， 则传给 0.8 人。R 大于1，表示病毒传播扩散中；若 R 小于1，则传染病会逐渐的消失。人口最多的三大省豪登省 KZN 及西开普省 R 指数现在为 1.58。在扩散中，而自由省一、北开普省 0.87 表示疫情开始缓和。这张图特有意思，最左边列出全国及各省份，第一栏是已经得过新冠病毒的人口比例，惊人的是东开普省高达 91%， KZN 高达 87%， 全国平均 62%， 豪登省为 43%， 预计第三波以后也会上升到全国水平。保险公司数据显示，有近1700名会员感染新冠两次，更有4位会员每波疫情都中奖感染三次，显示虽然得病后体内产生抗体，但是抗体不是永久的。不过得过新冠的人相较于人口较有抵抗力，感染新冠的风险为未得过新冠的人的 27%。研究也指出，即使你得过新冠病毒，你还是要打疫苗。疫苗刺激你身体有更强的免疫力。关于全国疫苗计划，Sisonke 临床试验给医疗工作者、
即50万人施打 Johnson 的疫苗，为阶段 1A， 之后为其余的50万医疗工作者及60万以上长者打疫苗，就是现阶段 1B 及阶段2，预计7月底完成。这里的插曲是 Johnson 疫苗有200万剂被美国食品药局监督管理局 FDA 评为被污染，需要抛弃，给南非疫苗计划一记挫折。不过也显示南非和美国紧密合作，并不是草菅人命随便打疫苗。被 Johnson 授权在南非本地伊丽莎白港专业代工的 Aspen 也表示，能够在两个礼拜的时间把需要的剂量制造补足，所以过去一个月施打的是辉瑞疫苗，需要两剂。下阶段的18岁到60岁人群优先顺序还没有决定，看现在的进度应该是从8月开始施打。现在全南非已有近200万人打了疫苗，为人口之 3.55%， 按照计划现在每天应该接种 14.8 万人次，不过实际为9万人次，落后目标。有的诊所是采用纸本记录，所以还没有输入系统，实际接种人数应该更高。 Discovery 会员接种人数最高是豪登省，再来是西开普省，他们建立的大型接种中心有三个，预计下个月开幕，在开普敦、德本及 Madrid Gallagher 会议中心，还有其总部办公楼以及现在跟健身房 Virgin Active 合作接种点，预计高峰可提供每天 2.5 万人次接种，为全国接种量之 10%。 在其总部接种中心已为4万多人接种疫苗，不但为其会员，也为其他保险公司会员接种疫苗，每天接种2200人，未来将提升至4000人。根据客户给我们的反馈，有的是去了 Soweto Campton Park 的公立医院排队打疫苗，说井然有序，服务可比80年代白人时代的公立医院。有医疗保险的则去了 Discount Midland 总部打，还有 Discovery 的 Santon 总部。我的社区邻居告知，他们有的是去了 Discount Forest 打，有的则去了 Danforth Square 的 Clicks 登记，等通知后去打了。看来有越来越多的点及药房都已上线，给民众打疫苗。Discovery 的 Connected Care Portal 入门网站已做到与政府的 EVDS 系统连结，你只要上 Discovery 网站或手机 APP 注册打疫苗，他们也同步帮你完成政府系统的注册，真是方便会员。他们也提供数位接种疫苗证明。疫苗真的有效吗？有的客户告诉我们，他们持怀疑的态度。 Discovery 的研究显示，大量施打疫苗的国家，以色列达到人口的 60%， 英国 60%， 美国 50%， 显示感染率大幅下降，死亡率大幅下降，证明疫苗是有效的。另一方面，智利也大量施打疫苗，为何还是有第三波疫情，死亡率还是较高？原因出于所使用的疫苗，以色列、英国、美国使用的是辉瑞、莫德纳、 AZ 及 Johnson 疫苗，而智利使用的是中国科兴疫苗 Sinovac。 中国疫苗显示在防止感染的效力低，降低死亡率的效力也不如西方疫苗。以数据来看，还是得打西方的疫苗。欧美的疫苗也显示对付各种变种病毒，英国的 Alpha、 南非的 Beta、 巴西的 Gamma、印度的 Delta 都是有效的。 Discovery 的数据显示，在南非虽然在初步阶段，不过已经显示打疫苗过15天以上的人感染新冠的几率明显降低。初步数据显示感染率降低 70%， 需要住院比例下降 70%。 Sisonke 临床试验数据显示，30万人中只有1/10.7%的人有严重不良反应，而 Discovery 至今已为近10万人接种，只有一人因为不良反应而需要送医院，这显示打疫苗还是很安全的。一项研究显示，如果全球都打疫苗，经济利益是疫苗费用的12倍，这种投资报酬在南非是5倍到25倍，
所以如果全民打疫苗，产生的经济利益远超过疫苗花费，所谓的高投资报酬率。生技制药公司现在研究 Booster 加强剂，以应对各种的新的变种病毒，未来追加打加强剂会成为常态。早期证据显示，一旦一个城市如美国的三藩市或巴西的 Serrana 一旦达到了群体免疫，那么新冠病毒便可得到控制。2020年至今是流行病传播期，2021年至明年是疫苗施打期，2022年会开始是流行病恢复期。研究显示，在 COVID 之前多病索赔多的人，在得了新冠之后发病以及索赔也就更高。新冠病毒也诱发慢性病，感染新冠的人之后有糖尿病的风险是3到5倍，而之后有心脏病的风险是 1.5到3.5倍。新冠疫情也造成极大的健康问题，由于新冠疫情大量使用医疗资源，有病的人不敢去就医或动手术，推迟治疗以后可能造成更大的健康伤害，例如心脏病、肠胃镜、耳鼻喉、骨科、眼科。新冠病毒也造成许多人心理疾病，忧虑、孤独、恐惧、压力，这是疫情后要面对解决的问题。疫情之后有五大医疗趋势开始浮现，第一是远距照护及数位健康，第二，企业并购将颠覆传统医疗保健模式，第三，大数据及 AI 人工智慧在医疗领域的运用，第四，公平的卫生服务和人口健康，特别是慢性病，第五，基于价值的医疗而不是收费导向的医疗。我真心希望人民、政府和私人三方吸取这次应对新冠流行病的教训及经验，共同打造一个公平的健康环境。如果你喜欢这期节目，请给我按赞，并跟朋友分享。下期见，拜拜。